今天来个十斤的大虾尾啊，吹着海风吃着大虾尾，哇哦，过瘾了。先淋上红油，哇哦！辣椒面，上火鸡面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太过瘾了，这是他的牙齿，过瘾。啊，这是鸡排双击，来个大虾尾。牛的料要足才够味儿。你这个料都流了，再来点。太坏了。你们双击2000，让我老公出来吃行不行？他说这个能治嗓子，给他治治看。嗯，那是辣的过瘾啊！嗯，来老虎虾，走你。特过瘾，想吃大的点大的，想吃小的点小的，我先来一口。大的吧，鸡排啊，再来个小的，双鸡排，吃鸡排大口吃啊。准备个20斤的大龙虾，哇，光一个钳子就这么大了，来看看，我们先吃虾尾，好不好？揪开。妈妈，我也要吃。爸爸，我也要吃。哎呦我的老天，太结实了。妈妈
端了一截肉在里面啊，哇哦，满满的。妈妈，我也要吃。我也要吃。好。我也要吃。哎呀，妈妈给它打开，来，闺女咬一口。嗯，太过瘾了。双击啊，双击，来。